飞机就来录影了吗？啊，先来拆个行李好了。哎呦，我就是一个有好习惯、收纳好习惯的女子。一下飞机，立马第一件事情就是先整理行李。天哪，哎，你怎么在里面？润年设计 Living to Sing 是一个跟宠物友善、跟室内设计知识有相关的频道。如果你喜欢这个频道的话，就开启订阅，然后把小铃铛点起来，这样你就不会错过重要的资讯喽。嗨，大家好，我是蕾雅。大家看我今天这个打扮如此的不一般，应该就知道我们要干嘛吧？我们要来讲闰年的第一个得奖作品，你也在里面哦。就是呢，我还记得得到这个奖呢是在闰年刚开业的第2年的时候，因为第1年的时候我完全就是在汲汲营营的工作，完全不知道有任何的比赛。然后但是呢，大家应该知道，就是那个开室内设计公司啊，身边人就会一直跟你讲说，你要拿你作品去比赛啊，你要得个奖啊什么之类的。然后所以于是呢，我就上网去找了一下当时的比赛，可是呢我就发现比每个赛都要花好多钱哦，穷吧唧的我跟小气的金牛座，我是没有办法花钱比赛的。所以呢，那个不知怎么的，我就 Google 就突然看到了有一个比赛叫 TID， 然后它是你不用付任何钱，就是把你的作品丢上去就可以。我就想说，哦好啊，那我就丢就当时那个我一个作品。然后呢，我这个业主呢，其实是我的大学同学，她是一位空姐。大家知道空姐多有钱，因为她是我身边所有朋友里面第一个买房子的人，这也是我第一个预售屋的案子。从这个案子，我学到了怎么做客变这件事情。哎，请问要去哪？当时这个室内坪数啊，大致上应该是没有超过20坪，因为原本建商给的格局呢是2房，然后一个客厅，然后一个卫浴，然后跟一个开放式的小型厨房这样子。那我还记得这个案子有一个很特别的事情，就是它楼高其实特别高，那时候其实是有3.6米，可是呢那时候我还是一个就是客变小白，我一直以为有3.6米的状况呢是它真的净高就有3.6米，但后来实际到交屋的时候，发现其实它并没有3.6米。What？建商告诉你它的楼高是3.6米的时候，你一定要问清楚是净高还是含楼板的高度。那反正实际最后我们拿到的这个成屋，它的天花板我记得大概就是345公分上下，因为它还要扣楼板。这也是我在客变的路上上到的第一课。那因为在前期设计的讨论阶段呢，虽然我的朋友他觉得他只需要1间主卧房留下来，那另外一个空间他可能会想把它做成开放式的，让空间看起来更开阔。可是他还是希望在朋友来他家就是拜访的时候，偶尔可能有时候需要住的时候，还是可以有一个睡觉的地方。所以呢，那时候我们就觉得这么小的空间横向发展是已经没什么发展了，因为永远就是2房1厅的状态嘛。所以呢，我们就突然觉得3.45米的楼高的话，好像可以从立面上面去偷一点空间。所以于是呢，在这个案子里面呢，我们就有帮他再做了一个小夹层的部分。那说到这个夹层也是，到了那个几年之后呢，他突然觉得他想要养一只猫了。现在他那个楼上的那个夹层啊，就是完全是他猫很喜欢待的地方。所以我就觉得，如果就是你有超过3.2米以上的楼高的话，其实楼上你做一些小的可以做的步道啊，或者是什么的，将来都可能会有助于你养宠物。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平面图的格局它是属于比较方形的，位局就是我现在最讨厌的那种格局。因为我们跟大家说，就是现在呢，大家可能房子啊坪数比较小，都会想要买方方正正的。但其实方方正正的房子永远就有一个问题，就是没有玄关。所以呢，在设计上呢，当时呢，我们就是为了能够制造出这个玄关的功能，所以呢，我们在玄关呢跟那个厨房的这个地方，我们整体呢就做了一个跳色的瓷砖，然后而且是6角砖，然后让它的地面呢会有比较有趣的地坪变化。因为就是当时业主是想要做吊顶式冷气的，所以大家知道做吊顶式冷气，你势必天花板一定要下降。所以呢，在它厨房的这块区域的天花板就稍微比较矮。那我们为了要延伸这个天花板的感觉，我们就做了一个从地到天直立式的格栅，让格栅呢可以延伸这个玄关的感觉。那又不会是一大片的墙直接把厨房挡起来，而是可以透过缝隙处隐隐约约、朦朦胧胧的看到厨房里面的感觉。那你就可以看到那块漂亮的延伸地坪延伸进去，星光大道啊，好适合空姐。接下来呢，就是我觉得这个案子除了那个夹层以外，最10个最画龙点睛的部分，就是它的餐厅区域。因为毕竟她是一位独生女子嘛，所以其实她大部分在家里的饮食习惯都是以轻食为主，而且她吃饭的时候其实会比较去她沙发边看电视，然后边在她的茶几上面吃饭。但是她又觉得她应该还是会约朋友回来，所以她还是很想要一个餐桌。可是她又不想要那个餐桌是固定在那边，就会挡死她整个空间的利用。于是呢，我们就帮她找到了现在的她的这个系统柜的五金。所以呢，就她这个五金啊，就当时其实我实际使用它，到目前为止我都还实际继续，就是有任何人说他要做折叠桌的时候，我都会非常推荐他这个五金，因为他那个五金啊，就是你只要用1根手指头把它勾下来，然后勾下来之后呢，它里面是完全有缓冲跟气压，然后跟它会自己展开，然后就是你大概只需要花大概如果1分到10分的力气的话，你大概就需要花2分的力气来弄这张桌子。这个案子应该已经过了6年还7年了吧？那甚至我们现在去他家用这个五金的时候，它都还是非常顺畅，而且呢，就是搭配这个五金呢，它是跟系统柜一体做起来的嘛，所以呢，在里面呢，它还有一些柜位收纳的功能。我那时候真的觉得做完这个，我真的就觉得太赞了。
然后在客厅的部分呢，因为其实当时呢，我们是有翻转它的电视墙的，因为原本建商帮他设置的电视墙呢，是在你现在看到这张照片画的这一侧，那它是连通玄关那边。当时的设计其实原本建商应该就是希望他们做一个完整的电视墙，然后配上鞋柜这样完整的收纳在这一块。可是呢，一旦做了这个很厚重的柜体的电视墙的话，你的收纳的确有可能就会变多，可是呢，你整体空间就会因为这个收纳柜的深度而被压缩了空间。所以呢，当时我们就把电视墙做了一个调转，然后以一个 freestand 的独立的电视墙来做设计。小空间其实有时候动线就是会比较单一跟比较固定，但是呢，在这个设计里面呢，我们就是挑战做了可以回自动线，然后甚至是从纵向上面、立面上面来看呢，它有往上走的空间，所以让你在20平之内的小空间里面，你可以感受到好像有30-40平、40-50平大的空间的感受。那可是呢，因为调转了电视墙之后呢，就会导致它在沙发的上方呢是有一根梁的。那这个梁的部分呢，我们当时呢就是以轨道灯这样子的修饰，搭配挂画轨道，让它在这个深度的时候不会觉得好像头上有一个东西，然后但同时又达到了美观整个客厅效果的感受。然后呢，在电视墙的正后方呢，我们当时就是追求一个整体看起来它可以是一个完整平面的感觉，所以呢，我们将这个电视墙它设计的深度就设计得更厚了一点点，所以从原本可能标准一个墙面10公分，我们将这个电视墙的厚度做到了20公分，那让它呢就是在这个电视墙的厚度之内呢有一个凹槽的平台，那可以把电器设备都收到这个里面。那另外呢，就是在楼上的那个夹层的部分呢，我们也是一样做了一个玻璃穿透的部分，因为呢它就是有一只非常的大梁挡在第2间本来的房间，然后跟客厅之间，那所以呢，我们为了稀释掉这整个大梁的设计，我们呢就将它与所有的墙面联合在一起，然后做了一个灰色的特殊漆料的设计，让你觉得整个电视墙加上餐厅的这个部分啊，会是整个连通一气。那甚至呢，是因为我们少做了一个房间嘛，所以呢，它看起来整体的深度到第2间房间之间就有一个更深邃的走道，让你觉得好像这个空间不只是20平，好像还可以再走过去的这种感觉。通常我们在做夹层设计的时候，你势必要上到楼上的地方的时候，你一定需要什么？你需要什么？对，就是楼梯，没错，对。但是呢，这个楼梯通常如果在小宅的状况很长，我们可能会利用爬梯啊，或者是系统柜位做起来的楼梯，让楼梯的功能上面还包含收纳的功能。但是呢，因为这个案子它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是，它坪数小归小哦，可是它窗户却非常大。因为呢，那个建商可能是因为小坪数的关系，所以他希望整体里面的空间可以看起来采光非常好。所以呢，它3间房间里面全部都是走那种大型从地到天的落地窗。所以呢，因为这样子的落地窗的状态，如果做系统柜的楼梯，它就会把整个采光挡住，它就会不太适合。所以那时候呢，我们为了整体的造型跟美观呢，我们是选择做了一支很漂亮的龙骨梯。那让龙骨梯它踏阶跟搭阶之间的缝隙呢，也可以透入光进来。那并且呢，让那个我们的百叶帘可以顺利的从龙骨梯的侧边降到最下面的部分。那在龙骨梯的下面呢，我们都会想要尽量多争取一点收纳空间。那毕竟龙骨梯为了留下它造型啊，跟让光可以透进来的话，我们的确是没有做很多的收纳。但是呢，我们在龙骨梯的正下方做了一个卧榻的区域，所以呢，当业主想要chill啊，或者他想要阅读书籍的时候，他都可以在这个卧榻区。那卧榻区的下方呢，是标准的抽屉，可以做很多的衣物的收纳。那最后呢，就来到了我们的房间，因为呢，不知道有没有跟大家说，当时呢，我们这个案子它的 concept 叫做 monochrome， 因为呢，我们的业主是一个空姐嘛，那她很喜欢到处旅游，飞来飞去，而且她非常喜欢照相，因为基本上呢，她也是一个可爱的小王美。那所以呢，当时我们在设计这个家的时候，就依照她的个性跟她讨论，希望呢，她可以在这个家拍出任何她想要拍出的照片。但因为呢，我们这个业主呢，他是非常不喜欢彩色的东西的业主，其实他喜欢的色系基本上就是黑灰白3色，所以当时呢，我们就是以一个底片胶卷机这样子 monochrome 的概念去做这个 concept。那于是呢，我们就会希望，不管从任何的空间都可以看到一个像相机一样的框景，那你可以在这个空间里面留下很多你个人的回忆，然后跟照片。所以甚至呢，连主卧房的那个部分呢，我们就是帮他做了一个框景式的连接天花的造型，然后在他的床头背板的部分，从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就有跟大家说，这个空间的特色其实呢，它就是一个天花板很高的空间。所以呢，比起做很多横向的设计，其实我们做了更多纵向的设计，让它在整体上面呢看起来空间可以更延伸更大。这是我7年前做的案子，我现在回来看这个案子呢，虽然他得奖了，但我还是觉得他有很多不足的地方。因为呢，如果是现在一定就是这个设计里面会让我可以再改动一个地方的话呢，我觉得其实还不止一个地方，我可能有2个地方我真的会改动。一个呢是夹层的设计，因为毕竟呢，我觉得不能站起来的夹层，你就不太能把它当成是一个标准的夹层。那我觉得像这样子不能站起来的夹层，它其实通常比较大的功能是收纳功能。所以如果是再给我一次机会来做这个设计的话，我应该会把这个夹层里面的收纳功能再做得更完整一点，就例如说增加一些系统的柜位啊，或者是玻璃设计的高度啊。
啊，或者是就是整体它使用的机能，我觉得我应该都会再重新思考一下。那另外呢，就是客厅跟那个龙骨梯旁边的那个百叶帘，因为呢，当时那个年度的我，7年前的我，就是非常喜欢百叶帘，所以每个人家我都很想帮他用木百叶，因为我太喜欢木百叶带出的那个光影变化，尤其是在采光很好的家里。我现在依然还是喜欢，但是呢，我有经过了这个案子之后，我有意识到，就是你窗高是落地窗，然后天花板可能又3米多这样子，这么高，可能已经有个200公分高的这种窗高的窗型，是不太适合百叶帘的。你们知道为什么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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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知道为什么吗？应该是说各种帘型，像我们有布帘啊、纱帘啊、百叶帘啊、风琴帘啊、调光帘啊，这全部的帘类里面最重的东西就是木百叶。如果是200公分的高窗，然后而且呢它的那个纵宽是比我的手还要长的时候，那幅百叶帘在拉起来的时候是很可怕的，它是会非常重。而且百叶帘它的结构啊是用绳子，就等于说它两边有绳子，你拉的时候它会这样子慢慢往上。那你就可以发现，你如果不是两边一起往上拉的时候，它斜的时候，你那个绳子是有可能会断掉的。所以呢，说坦白，我现在的业主的这个家里面啊，他没有很常把他的这个百叶帘升起来，因为其实百叶帘它就是可以调整那个叶片嘛。所以如果你想要光进来，你不是要看到真的完整的就是那个窗景的话，其实你把那个百叶帘全部变成直立的时候，全部光还是可以进来。但只是呢，如果业主的家是对面有一个很漂亮的山景，那他时不时是会想要把窗户整个打开来看的人的话，那百叶帘就比较不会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可是对我这位业主来说呢，他会觉得这件事情对他没什么困扰，是因为他对面是有建筑物的，而且他的楼层没有到很高。其实他说他房间里的纱窗啊跟百叶帘他都很少会想要把它打开，所以他觉得百叶帘对他来说反而很好，因为百叶帘的话，它不像他房间那个纱窗要开就要全开，因为他就觉得其实像他房间里面，他那个纱是从来没有开过，他通常只会开那层布，因为呢他会很怕对面的人看到他。可是呢百叶帘的话，他就可以调那个角度，所以就等于说你光可以透得进来，可是别人看不进来你。那可是这块也是我之后会想要就是修正的，我现在都会注意那个窗到底多大片，然后看要分几幅这样子。完全不会，我不知道已经几年没有比赛了。我觉得就是我不是一个适合比赛的体质，因为我真的就是金牛座，我实在没办法花任何钱去比赛。因为我当然也知道协会们都很辛苦，协会们也需要钱，他才可以再办比赛。但因为对我来说，我就会觉得我如果要花大钱去比这些比赛的话，因为你们不能想象比室内设计的比赛要花多少钱。但是呢，就是如果要花钱比这些比赛的话，我宁愿把这些钱回馈给我的业主，这样子，对吧？或者是多买一些罐罐给他吃。所以你们再也看不到闰年任何得奖作品，因为我们不会比赛喽。拜拜。你看那个边右膝3个接吻，你看他那边，哇哇哇。